东北虎和非洲狮同框，两只雄性爆发激烈打斗。第一个回合雄狮落败，第二个回合直立交锋，结果雄狮摔倒在地，公虎趁机扑上去攻击，好在雄狮后腿一踹，老虎这才松开了嘴巴，随即展开第三回合的较量，各自扇了对方一巴掌。这场狮虎之争落下帷幕，公虎和雄狮的脸上都有抓痕，足以说明他们打斗的激烈。从这3个回合来看，狮虎的实力差距不大，并不像网传的一边倒。理性分析，老虎的实力更强，雄狮的战力更旺，这是圈养下狮虎的真实打斗，还是挺客观的。而引起激烈打斗的原因是母狮发情，雄狮不让公虎靠近。从打斗的结果来看，雄狮捍卫了自己的后宫。你们觉得狮虎谁更胜一筹呢？